小丸子要吃药了，快点抱他吃药。那妈咪抱小丸子吃药啊。怎么喂？你喂给妈咪看呢？喂，放的用灌的。用灌的怎么用？这个躺的。躺着。用灌的。怎么用？你用给妈咪看呢？用灌的。药拿来，快点。小蚊子为什么要吃药？小丸子一直咳嗽。一直咳嗽，然后呢？小丸子怎样？你没有抱它起来吃。你抱着它起来吃啦。然后呢？怎么吃？你这样子啊？没关系啊，等一下再剪啊。再剪。吐气，掉。小蚊塞下去了。快抱起。手干净。耳叉。快点抽。要灌的。要用灌的哦。灌。你坐着啦，坐着才不会那么。然后我打。小蚊子感冒吗？喝这个。小蚊子怎么了？感冒，一个咳嗽。谁一直咳嗽？小丸子。小蚊子一直咳嗽哦。感冒。去看医生。厕所给我看到我集合了，不要饿了。吃好了？有吃吗？没有，一个没有吃。有那个大的。到了。一直咳嗽，一直咳嗽，我有味的，有管的。